一场意外过后，家里的节奏被打烂了，婆婆的手也受伤了，现在正在恢复中。只要我在家做饭的活就不让婆婆插手。她总念叨我最近辛苦了，其实我心里明白，她比谁都着急，也比谁都体谅我。婆婆一直是一个能干、善良、温和的人，平日里处处为家里着想，只要我们下班总能看见一桌热乎饭菜。如今只是暂时不方便，我多做一点，多扛一些都是应该的，日子不就是这样吗？一家人互相搀扶，彼此心疼。现在看着婆婆状态一天天在变好，看着家里慢慢恢复安稳，心里就觉得踏实又温暖。前几天大姨来家拿到猪肉，一转眼就找不到了，婆婆惦记着，翻来覆去的找，生怕放坏了放丢了。我也放下锅和婆婆一起找，当时冰箱放不下，就把肉放在这个屋里了，翻来覆去怎么都找不到。先把米饭放锅里蒸上，今天准备炒点菜吃米饭。之前同事说这个长头脚用蒜末炒挺好吃，今天我试试。婆婆说你是大厨，你做主，你做什么我们吃什么。脑瓜里一血都火，我再钻研争取给你们做好吃的。行。婆婆又出来了，还是惦记那块猪肉，说没有吃，怎么就看不见了？是不是被小猫叼走了？我说这么一大块猪肉，小猫也叼不动呀。我都怀疑咱已经吃了。哎，绝对没吃。你炖的时候咱跟前儿的，我炖那一块是咱买的那个，对，最开始买的啊，那是我买那个，你炖那个，那怎么就丢了呢？不知道。婆婆说她再去找一找，不可能说丢就丢了。接点水，先把豆角洗一洗。找着了吗？哎呀，前两天就从那床上丢下去了，在沙发底下呢。啊，要不我说都搁在那，咋会掉了？你们不知道吃呢？肯定装东西来回塞来塞去的，塞到那儿了。那是身上装底下呢。啊，这大块。这说咱这个屋也确实有点乱，没有架子都装满了。没事，过两天就好了。找着都塌下了，要不就是老惦记这块肉，这是姐姐给买的啊。先给我家这个。行。鸡现实在是不好。就是你现在这样，我就挺开心的了。行，这慢慢的活动，慢慢的好。对。我给你包2碗蒜。你要觉得包蒜能使你快乐，你就包。我婆婆也闲不住，身体刚恢复一些，总想站起来给我打打下手，哪怕只是帮我包瓣蒜、摘个菜、递个东西。其实在家里没有谁必须做什么，只是一家人互相心疼，互相迁就。一家人就这样，你疼我，我顾你。平凡的日子就是被这些细碎又温暖的小事儿填满的。我这一拍会被震到玻璃。准备弄点大杏麻。这个吃了一口。什么门呀妈？就是咱们裤裆这儿这个街坊这个顶门。哦，给它修修是吗？放点胡萝卜，里边再放点盐，别的调料就不用放了啊。我大姑又给送了点杏板，我们再这么腌腌。妈，你感觉这个香味出来了吗？再放点蒜末进去。要品尝一下？对，都弄完了，吃晚饭了。嘿嘿嘿。这厨艺挺见着，闻这个还挺香的。香吧？反正这个蒜末炒豆角这闻。最近我的厨艺有长进，锻炼我厨艺的时刻，这是。肯定的。行吧啊。行。等我爸下班回来就可以吃了。吃吧，要不一会儿都凉了。这不是夏天，凉着也能凑合吃。做好饭了，吃去吧。行。在上面歇钉子呢。好点不？今天好点，一天不如一天。一天比一天好多了。我爸关心的话语。你吃饭吧。吃饭，歇会儿。上一天班了，就别关心我了，我没事儿。这个是火腿炒鸡蛋吧？什么软饭？有吗？哎，你最恨热不是啥？快告诉我。一个就够了。一个够吧？我不信，告诉我，快说。不放。妈，你吃米饭吗？我不吃米饭，米饭硬，我就吃这个就够。尝尝我的新菜品。老王尝这个好吃着呢。对吧？这饭不能硬，还说不硬，吃这硬饭再香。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没了呢。那么一大块肉啊！我早忘了妈，你还惦记着呢。可不惦记着呢吗？那天你不是说炖，我没让你炖吗？我去把咱们买的炖了。那是你大姨买那个五花肉啊，那做红烧肉好吃。哎，对，那个回头咱做红烧肉得了。我现在觉得做饭挺有意思的，就是自己研究琢磨哈。这也是一种做饭，也是一种享受。反正我炒菜还可以，说不上难吃呢。不难吃，一点都不难吃。你看这帘，你爸爸给安好了。怎么进不去了？锁上了。对呀，固定不挺好的吗？哎呀，你总是这样，不是一块儿刷。人家还说的，妈，我可随你了，性格特犟。
越不让干啥越干啥，越让我一块儿刷，有一点我就先刷着。我爱吃肠，爱吃啥？这是那个枣仁儿的，啥粥？吃吧。